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讯息视频。随着出国旅游的门槛越来越低，我们一些周边国家也随着大量中国游客的涌入，旅游业得到了空前的发展。但就这么一个国家，面对大量的中国游客，非但不高兴，反而大量群众还一同游行示威，呼吁抵制中国游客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其实很多国家除了风景和一些当地风情特产外，为了吸引游客，还会出台各种各样的政策。比如说白俄罗斯免签推销小姐姐，库克群岛随便吃海鲜，在俄罗斯也有这么一项政策。但是刚出台没多久，俄罗斯政府就傻眼了。我们都知道俄罗斯有一块从中国掳走的地盘，风景优美的贝加尔湖，然而俄罗斯因为幅员辽阔，人烟稀少，所以房价一直都非常低，房市基本上没什么发展，很多地方也都闲置了下来。所以为了吸引游客到俄罗斯旅游，政府就出台了一项政策，鼓励外国人到景色宜人的贝加尔湖畔购置房产，买房子送地皮，买下来这块地就是你的传家宝了。所以国内很多手头宽裕的小伙伴就坐不住了，国内买一套房子最多只能住个70年，很多房子估计保质期都到不了70年，有了这么块地皮，没事出国去度个假，想住多久就能住多久，别提多惬意了。所以这么一来二去，贝加尔湖周围就渐渐被中国人占领了，导致当地房价越来越高，所以才有了旅行抗议这回事儿。不过这到底怪谁呀？好了，今天内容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小伙伴记得关注转发评论点赞哦。